注意看，小黑正在拿枪指着对面的机器人，下一秒他扣动扳机，那机器人应声倒地。一旁的小美慌忙上前查看，小黑却没有收手，又指向另一个机器人。当他准备扣动扳机之时，整齐的阵列中突然探出一个脑袋，小黑立马冲过去找他。就在这时，那混在阵列中的机器人忽然出现，并用一招马尾甩苍鹰，成功将小黑甩了800米远。当他准备跑路时，仓库外的警察早已布下天罗地网。那机器人先是一招乌鸦坐飞机躲过飞来的子弹，然后又利用黑虎掏心向墙壁爬去，可惜他还是被制服了。这个机器人究竟做错了什么，让人类不惜动用强大的力量去抓住他？在2035年，人类科技飞速进步，机器人已经彻底融入人类生活。所有机器人都遵守着3大定律，并在社会各个领域担任重要角色。芝加哥警探小黑始终过着简单的生活，他爱听老歌，喜欢老式的装扮，